会吃饭看电影，深夜没有收的消息，好想你。我想我们的关系不止停在这里，只需要你主动的再一点靠近。有多喜欢才能够忍住喜欢，想和你彻身不起又舍不得爱，想和你保持距离却不推开，是不甘是悲哀还是应该，不明白关心，约会吃饭看电影，深夜没有收到消息，好想你。我想我们的关系不止停在这里，只需要你主动的再一点靠近。有多喜欢爱，想和你保持距离却不推开。